来15秒，这个是毛球给我出的任务，矿山区的滑坡，然后要让15秒，所以我前面一开始你知道吗？要先为什么有一个拖带飞虫？一开始是在害他们嘛？我是不是聪明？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快点！哦呦，毛笔的速度好快！哦，这个速度，哇哦！哇，控住！屁啦！啊，这什么脖子？疼啊疼！靠！靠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哦，好痛啊！哦。追不到了！哎，有人开力气加释放龟，走开！追不到了啦！啊哈哈，追不到！哎，至少到终点。可恶！哦，可恶！力气好像太多了，换一个，换一个好了。哦哦，好痛哦！换个 SR 好了，再给我一把、哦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！哇，我的脖子，靠！规则就是规则，各位说好了15秒，我就选15秒的单圈图哈，我没有破坏规则啊。呜、哦！追追追追！哎呦！看不到人嘞！哎，我以为到了，哎，好像在这里而已哦。哎呦喂呀！可以可以，很可以很可以。早当初我应该选这一张啦，各位。一圈的图。海报，还海报一波，哈哈，这跟刚刚那个一样，20多秒，哦，好痛哦！刚矿山也是1分20多秒、哦，那我矿山要跑1分20几秒才办法哎，啊，赢了赢了赢了，懂那时候下不到，好啊，换个下不到下不到，我没有破坏规则啊，他说15秒随便一张啊。最后一局喽！我已经累毙了。他这是谁啊？11、12、13、14，哦，15。靠！又被挡住。
追不追得到啊？哎、欸，追到，追到！来神，绕跑。GG 结束了，各位是吧？还海放了一下，哦，有了波斯王，今天就到这了。哦，我已经超时工作了，各位哥哥要睡了，有点累了。好了好了，今天已经玩到这了，感谢各位，感谢各位。准备要来剪片了，好不好？明天中午一样，拜托大家收看一下精华，感谢各位收看。那我们今天直播就到这啊，好不好？还没有订阅我的朋友，赶快帮我订阅一下。精华再麻烦大家收看一下，今天到这啦，晚安，拜拜。我开的是二手车哎、欸，各位啊，我那台车超级超级超级厉害，跟你们讲，你们猜我那台车多少钱？二手的，让你们来猜。至今为止还没有人猜对过，我跟我的朋友们说，他们都不相信这个价格，他们说这个价格疯了吧？那个价格太狂啦！哇，来来，有人差一百万了！我操，你们这是当我什么有钱人是不是？各位啊，再来一个数字好吗？一百万以下好不好？直接就讲了啦！我不是有钱人，我开不起一百万百万名车啦，就说二手的哦。能不能猜对？一百万以下，哇！老神，我靠！吓死我了！我有这个螺旋丸卷的有点多，啊！我现在没办法专心看你们，我等下再来看一下你们打什么好了。我等下到终点公布答案。到底有没有人猜得对呢？到底有没有人猜得对呢？来，是不是哥要公布答案了？还是吊一下胃口好了，50万以下。50万以下，有没有猜得到？50万以下，49999以上，来了，各位，前面那个宾士白色的很大一台，然后是很大的休旅车，我不说这台，我们就买新车买这一台吧。我老婆说：“真的假的？要买这么贵的车吗？”我说：“放心，我有在赚钱。”然后我跟他说，最后补了一句：“等我10年后，我们再来买。我们先订好这台车，好不好？10年后的目标就是买这台。然后我老婆就直接无言了，她就不理我，她就跟我女儿讲话，不理我了。哎、欸，怎样？男人就是要有梦想嘛，没有那个屁股，我给自己定个目标嘛，对不对？10年后我们就来买。10年后，我跟你讲，他也忘了啦。男人要有梦想，好吗？有梦最美。然后我老婆说什么玛莎拉蒂就叫做马赛拉蒂啦，买了之后就玛莎拉蒂，是这样念吗？我台语不够。厉害！哦呦，来不及喽！哎呦，哎呦，怎么变360啦？怎么会变360？哎呦，345！
啊，撞到！哎、欸，那台车超贵的、欸，听说也要个千万是吗？十年后二十代。